人生无常，永远猜不透是明天先到还是意外先来。我是蔡秉宏。大家在搭游览车出游的时候会习惯系安全带吗？台湾其实已经强制规定搭游览车要系安全带，而且根据了公路总局的统计，若发生严重的车祸，没系安全带的死亡率比有安全带多了 3.6 倍。会有这样的规定是因为以前发生过太多次游览车翻覆，乘客被抛飞车外的死亡意外。例如多年前台南市梅岭风景区就发生了一起游览车坠谷22人惨死的车祸，车体粉碎几乎成了一堆废铁，车内的椅子连坐拔起，其中一个轮子在冲撞当中还脱落，刹车时磨平的胎纹让轮胎裂出了8公分长的破洞，车子毁损得如此严重，更何况是车内的乘客，命在旦夕。被抬上担架的伤犯惊吓过后还在啜泣，身边的救难人员帮忙喊加油。接到伤患立刻飞奔下山，马上又有救护车一辆一辆开上来。游览车先是从路肩擦撞，冲破了水泥护栏，飞落30公尺深的谷底。你讲啊，2006年12月3号，台南县188县道南下7公里处，这里是在梅岭赏完梅花的旅客回神的必经之处。但是在下午4点42分，突然传出了轰天巨响，有人边跑边大喊着：“游览车掉下去了，死了好多人。”而根据众多目击者的叙述，当时他们往谷底一看，只看到游览车已经支离破碎的横躺在河床上，而四周散落一地的是人的断肢残臂。因为在当年搭乘游览车系安全带，那不叫做安全，那叫做麻烦，所以几乎所有的乘客都被抛飞出车外，人跟人叠在一起，根本分不清谁生谁死，只听得到整个山谷都是哀嚎声。短短60秒，有乘客瞬间弹出车外，落在草丛当中。就是小孩子哀嚎啊，很多受伤者啊，啊，有的都重叠啊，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我们都有帮他看啊。意外发生了将近40分钟之后，大批的警消和救难人员才终于抵达了现场救援。他们得攀爬几乎90度的陡坡，摸黑下去找人，难度非常高，也非常的危险。但谷底下的哀嚎呼救声从没停过，再怎么困难都不能停下脚步，现在是分秒必争。穿着红衣的救难人员得顺着接近90度的陡坡而下，用绳索把压在车底的伤患拖出来。超过28倍，受伤的掉了已经有。好不容易拉出车外的乘客，救护人员立刻上前检查，只可惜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。救护车运走了24名生还者，现场剩下了已经气绝的21具遗体，裹上棉被被送上救护车。道路旁用棉被盖着的是一具又一具残缺的遗体，救护车不断的接力上下山，再送死伤者到医院急救。但救难人员不清楚到底这辆游览车上还有多少人，生怕有人还被困在谷底，于是他们换上了夜视装备，要重新深入谷底的游览车里面再次搜索。你李炳要全换夜视呗，夜视呗，这么快点快点啊，稍等一下啊，车子里面还有人啊，快点啊。7人队伍准备潜入车体，看看还有没有生还者。这时的游览车车体倾斜，看起来摇摇欲坠，随时都有压下来的可能。而特种搜救队一手扶着大石头，一手贴着游览车，在仅仅一个人身宽的细缝中钻进车底。惊险的是，搜救人员全部踩空，爬上游览车，因为脚底下踩的是溪水，而不是地面。你看到名册啊，是什么名？人的那个名无？名条之类的，对，这可能是导游的笔记哦。对，没错。没错，对，笔记我没错。拍一下，
有。搜救队伍确认了车底已经没有人员，而且也找到了名册之后，开始确认所有的死伤者，包含当场死亡的21人，以及后续到院后不治的1人。这起意外总共22人丧生，他们都是来自高雄顶金国小家长会的家长以及小孩。参加赏梅旅游呢，却不幸的遇到了这起意外，但最悲痛的还是被通知认识的家属。殡仪馆先清理了遗物供他们认领，而罹难者的手机却不断的响起，因为有家属刚接到噩耗，不愿相信这个事实，期盼电话的另一头可以有熟悉的声音告诉他们我没事。但负责接起一个一个沾满血迹电话的只有葬仪社的人员，双方一问一答真令人心酸。在台南市立殡仪馆，他已经往生了。对，昨天晚，有已经通知了，因为他们电话在响，马上接过来听一下，看是哪一位哈，你同学了，要见尸看有戏无？这个戏啊。严哥，再一个。太平间里延漫着生死离别的哀痛声，老人们哭断肠，这是白发人送黑发人的悲剧。大部分的死者都是孩童的家长，有4对夫妻死亡，他们留下来了7名孤儿，又或者是存活下来却变成了鳏夫寡妇。而这场骇人的意外是如何发生的？幸存者躺在医院回忆起当时意外的一瞬间，撞到电线杆而已，然后我就把他们人移到旁边，要让他们靠近玻璃，然后我就听到前面那个司机就想他踩不到刹，我4点多钟快5点的时候打的，那结果说啊他们刚下来而已啊，我就教那一些事情要怎么样，他忽然间叫了一声说啊车掐那下劲啊，那可能在公安已经太快了，已经超速了，然后我又在手机上又听着小孩子尖叫的声音，然后再过来就失去联络了，等于说他从对向车道那边直接下来，然后直接下来以后刹车可能刹车非常长啊，然后撞击到那个护栏以后直接就掉到山谷里面。还原当时车祸现场，游览车在行经这个车祸路段时候下坡一个约70度的大弯道，而此时游览车车速过快却没办法及时刹住，先擦撞了电线杆，再撞破水泥护栏后垂直翻落到了10几公尺的山谷底下，而乘客在游览车内是不断的被翻转，最后冲破了玻璃，喷飞出了车外。bus 冲破扭折机护栏之后呢，整辆车因为强大的冲击力啊，这飞过整个山谷。那从此这个时候呢，车子开始做翻转了、啊，不少乘客在这个时候被整个抛出车外，行李散落满地。接着整个车子呢，这个重重的就摔在谷底了、啊，当场整辆车体是支离破碎。警警3度来到台南梅岭车祸现场，这10多人阵仗一来就特别采集肇事游览车轮胎皮，两腿跪在地上，用皮尺相机保全证据。这还不够，有人爬上梯子，上半身潜入几乎扭曲变形的驾驶座，拿相机勘验好久好久。包括刹车的问题，包括他排挡的问题，还有包括他轮胎有漏气的问题，两个轮胎有刺破的，有破掉了哈，有破掉的这个问题，我们今天请3个单位哈来协助，那个我们来做鉴定的原因。为了挖掘梅岭车祸的真相，是人为疏失还是机械故障，亦或者两者皆是？游览车的车龄、包含刹车系统、车体是否进行大量的改装，都是调查的重点之一。而根据行照显示，这辆游览车是3年的新车，车体老旧的问题似乎可以先排除，而检方也一度怀疑轮胎是使用再生胎，不过很快的这项疑虑也排除了。但端看游览车的4个轮胎，每个轮胎几乎都被磨平了，这是否是驾驶刹车不及的因素之一？而正当检方抽丝剥茧的同时，
他们也发现了一个关键的疑点，车上发现了两枚的同一部车有两枚的行车执照，一份呢是2003年的，哦，是新车的执照，一份呢是他原始的1988年的执照，所以我们认为这部分非常可疑。疑点还不止这一个，因为检方又发现肇事驾驶吴建信疑似无照上路，但吴建信的儿子呢却在医院的时候拿出了父亲的驾照来反驳。不是给你们看的吗？这也蛮气愤的。平常心看待。这张吴建信的驾照上头就写着82年7月6号发照，有效日期到99年4月8号。吴金福强调照片是新的，驾照当然也是新的，说什么吴金福都不太相信他心里开车守本分的父亲会违规。肇事驾驶吴建信虽然有30年的开车经验，但事实上他因为闯红灯迟迟没有缴清2700元的罚款，在2005年6月21号被注销了驾照，而已经死亡的副驾驶也没有大客车的驾照，等于这一趟死亡之旅，不论是正副驾驶，全部都是无照驾驶违规上路。而车主李茂章是全然知情，就在事故发生后躲了3天，一直避不见面。一连躲了3天，李茂章避不见面，就连位在高雄仁武乡的老家也没回去。李茂章消失这3天，似乎对案情早就有所准备。他一看到警察，就马上打电话找律师，一并到警局，并且自称是主动投案。整起事件呢，不光只是无照驾驶这么简单。先前检方发现游览车有2张行照，而这正是车主李茂章以及游览车八方通运负责人林家正两个人串通，把车龄18年的老车委托一名友人，叫做林群富。伪造行照成3年的新车，所以才会有2张行照。而这3个人却以伪造特种文书罪来起诉，并各判了2个月到4个月不等的徒刑。而至于肇事驾驶吴建信，也以业务过失致死来起诉，因为每领车祸这22条人命，正是吴建信的操作失误所害。吴建信起初超速行驶，他想从高速档打入空档。在转为低速档的时候，却因为车速过快，只停留在空档，才导致冲撞栅栏坠谷。而即便有老车伪造新车的问题，但每领车祸，整个肇事主因呢，是因为人为的操作不当，因此吴建信责任最大。但吴建信后续伤重变成植物人，而且又已经死亡，因此法院呢，只能停止审理他的刑事责任。听到这里，心里又痛苦起来。收拾的人在天国，孙子的玩具钱爷爷又哭了。我都要收起来了，不再去接触他，减少一点痛苦，眼睛少看到一点，我只看到一张就好了。看到他笑，我跟着他笑，不再跟他哭，已经哭够了，眼泪流够了。尽管每领车祸已经过了1年，家属悲痛的心还在。来钱家探望的家长会长施先生，看到钱爷爷思念亲人的模样，也默默流下泪来。要慢慢学会坚强。比着手背上的伤疤，施先生说，伤口可以复原，但在车祸里丧命的太太和儿子却永远回不来。1年过去了，每领车祸带走了22条人命，一共17个家庭，大家都没有拿到赔偿金。家属委托了消基会向游览车工会提出了民事诉讼，而求偿金额呢是高达了1亿9000多万元，甚至要申请国赔。但消保官却认为，该案要申请国赔难度是非常的高。你说是不是属于国赔啊？必须要有2个要件，一个是公务人员有故意过失哈所造成的一个东西，对不对哈？另外一个部分哈，需要这国家哈它的一些设计的一些东西有不符合规定。检方院方都认定呢，此案是人为疏失，并没有道路设计瑕疵的问题，因此啊，国赔官司呢最终当然是败诉落幕。而此时家属最后的希望都落在了游览车工会的民事赔偿，但怎么知道他们以八方通运雇用无照驾驶拿来当理由，不愿赔偿家属。我不是激动，我很恨很气，他不理呀，他理都不理。钱老先生情绪会那么激动，是因为去年每领车祸，儿子、媳妇、孙子3个人身亡，到现在游览车互助会还没有给家属一个交代。你互助会讲一句无照驾驶都不赔。谁通过的？谁准的？没有政府了。也幸好老天有眼，法院判决游览车工会得赔偿家属5000万元，含保险等等，
每位死者的家属呢，可以获得至少350万元以上的赔偿金。而在判决胜诉的那一刻，不少在庭上等候宣判的家属都落下了眼泪，因为对他们来说，钱不能换回已死之人，但至少替死去的亲人夺回了公平正义。梅林大车祸是台湾交通安全的一枚震撼弹。车祸发生前，政府未曾真正的重视游览车的车体改造、车龄以及最基本的强制系安全带。因为过去游览车的制作拼装呢，业者为了让游客舒适，标榜豪华享受，却忽略了安全性。而后续启动的一连串修法，可以说亡羊补牢，犹未晚。但交通事故往往都是人命换警惕，代价很大，但业者也好，乘客也好，真的有从重大的社会案件当中学到了教训吗？以上是这一次的故事内容。而最后呢，是工商时间，这里帮你大家科普一下，有些人可能还不知道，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与病毒细菌作用打架完之后呢，就变成了水，温和不刺激，它比酒精跟漂白水呢更环保，适合长时间多次频繁的使用，请赶快上快点购，买的时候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有折扣哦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蔡炳宏，我们下次见。